正在炸的是1号哈，感谢下单哈，感谢下单。没有关注的话，点点关注哈。买了豆干啊，没有关注咱们点点关注。想要我锅里面同款豆干怎么买？讲解中链接哈，讲解中链接4厘米的大方手撕豆干哈。豆干配件本的话有大豆、饮用水、食用盐、食用碱、酸汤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、防腐剂的。拿回家去的话，这个豆干不用洗不用泡，直接油炸哈。菜籽油、大豆油、花生油、猪油都可以的。冷油下锅，小火炸1到3分钟。热油下锅的话就炸个10到20秒。除了油炸的话，还可以火烤，还可以油煎哈，还可以煮火锅，还可以把它切丝炒来吃都好吃。吃不完的话就直接冰箱冷藏，保质期1个星期哈。豆干吃不完，保质期1个星期，给它吃完就可以了哈。给胡玉婷吃一点，哪个是胡玉婷啊？胡玉婷是哪个姨？你说是哪个姨吗？我亲自夹喂给她吃哈。主播是贵州哈，主播是贵州的，炸的是我们贵州贵节大方的特产，大方6种手制的干哈。不好意思的姨妈，又不偷又不抢的，有哪不好意思嘛哈？就是啊，免费出镜哈。就是啊，这个有哪子哈？来，好吃的快吃快吃哟！今天的豆干都冷了，你们还没吃完哈？今天豆干都冷了哈，胖哥应该都吃了100片了吧？他怕是都吃了100片哈，应该是吃不了那么多哈。把火开大点哈，还是把火开大点给他们炸，现在他们都吃完哈。正在炸的是1号哈，咱们正在炸的干是1号链接4厘米的这个手制的干哈，9块9哈，9块9到手50片，450克，全部都是抽真空隔热发货，还给你们送的有1包辣椒面。对，就是管饱哈，没有错，这是管饱哈。拿回家去这个豆干，不用洗不用泡，直接放到锅里面去油炸。现在我用的是菜籽油哈，你们可以用菜籽油啊、大豆油、花生油、猪油都可以的。冷油下锅，小火慢炸1到3分钟。热油下锅，咱们就炸个10到20秒哈。除了油炸的话，火烤、油煎、煮火锅，给它切丝炒来吃都好吃。吃不完的话就直接冰箱冷藏。9块9的豆干50片，这么大包哈，50片，1包50片，总共450克，抽真空隔热发货，还送的有1包辣椒面。拿回家去的话，豆干不用洗不用泡，直接放到锅里面去油炸哈。炸好了之后蘸上辣椒面来吃就好了，最好吃的。买了豆干，通通送的有辣椒面哈。买了豆干，咱们通通给你们送的有辣椒面了，所以炸好了之后，这个豆干蘸上辣椒面来吃就好吃哈。来，我捏手哈，赶紧给姨妈他们捞出来。你看这个豆干，只要2面冒点点小气泡就可以吃过了哈。对，吃饱回家哟。他们5天来赶一次集哈，就5天来一次接上。来吃一顿吃饱了，没有任何关系嘛哈，又不是天天吃。对于我来讲是天天给别人吃，但是对于姨妈他们来讲，他们是5天来吃一次。你想象一下嘛，你要是5天去吃一个好吃的，你会不会很开心？肯定也会很开心，也会多吃一点点的哈。我炸的是1号链接的，炸的是讲解中链接哈，讲解中链接的4厘米的手撕豆干哈。喜欢大片的可以买5厘米，买7厘米的，这个是4厘米的。如果你们平时想要吃的满嘴点，咱们买个5厘米，买个7厘米，都会特别的好吃哈。来，赶紧给姨妈他们捞出来。这个豆干好小哦，随便炸一下就可以了哈。随便炸一下哈。来，正在炸的是讲解中哈，讲解中5号链接。喜欢嫩一点的，咱们买3号哈。我炸的这个是手撕豆干，手撕豆干吃起来的话是 Q 弹弹，有嚼劲有韧性的一个手撕豆干。喜欢嫩一点的，入口即化的，咱们直接去买3号哈，买3号那个爆浆小豆腐就可以了哈，特别的好吃哈。哎呀，这个豆干好吃吗？走到半路都还想回来再吃一片哈，本来姨妈他们也只想吃一片，没想到吃了一片觉得很好吃，又再来吃第2片了，是不是？就像你们没有吃过，你们觉得一个豆干至于吗？哎呀，等你们买回来去吃了之后，你们就知道真的至于哈，真的要抢起来吃，更香了，你们就会想来现场吃了哈。喜欢嫩一点的，咱们买3号哈，买3号链接的这个爆浆小豆腐就可以了哈。很好吃的，Q 弹弹，软软嫩嫩啊，都是有嚼劲有韧性的这个手撕干。炸好了之后软软嫩嫩，
咱们炸好了之后给它们捞出来炸出来，给你们来。